好，然后打开的时候，我们要做一个撑懒腰的挑，是不是我们摇臂的过程，对不对？好，左手手腕子拎起，先往上挑，带着你的胸腰挑，然后手到达最高的天花板啊，形成一个上下对抗，然后左手向下放。来，记住方位啊，一步一步跟着我走。左手放的方向是7点方向。好，放下来以后，左手贴着腿，右手呢跟随左手一起，始终保持180的关系，看到没有？好，直到我们的左手放下，右手是不是到正上方了？好，右手通过转身也要从7点落下来。所以记得这里7点有个意识是2只手都从7点下来。啊，当你右手也从7点下来的时候，身体同时转到我们的这个2点方向，然后我们的右手就是从7点下来，同时背在你的身后啊，掌心冲上，背在你的身后，弯曲手臂，伸直，然后转身，背在身后，啊，走捷径就好。这个背在身后的时候走捷径就好，然后形成这个扇子是打开的状态，然后在我的正背后，好，来，我们还是不管脚，再把我们的扇子的路径走一次啊。好，吐气，扇子掉下来，哒，然后挑腰，啊，左手先往上，撑懒腰一样做摇臂。好，左手落下来，右手背到背后，转身过来，然后这时候左手你看还是贴着腿。记住落下来的方向一定要从7点落下 ，OK， 好，来看我们的脚，当我左手拎的时候，就把你的胸腰、半脚尖，擦一下就立起来了。好，当你落脚的时候，我的这个脚啊，右脚有个倒步，左脚，所以从我们的视觉上来讲，我这个转是自转啊，没有挪任何的位置，然后。从我的步伐来讲的话，我是双脚立，落的时候用了2步，右左转过来，再看一次，看我的脚立，右左，看到没有？然后这2步是什么？动静很小的自转啊，观众看到你只是自己自转撵了一圈啊，来再看一次啊，半脚尖立，然后走右落左踏步。好，我们现在加上上下半身的动作，同时来一次啊。吐气，挑腰，半脚尖，转，一定要干净利索啊！好，来，我们前面4拍我们连在一起啊，1拍1个动作，1开扇，2的时候要掉下去，2、3的时候挑腰起给半脚尖，3是个撑懒腰一样的质感，3好转身走，打4要形成，然后转过来。面对我们2点方向的时候，呼吸把它沉掉，膝盖微曲就可以了啊。左手自始至终放下来以后，就垂落在你的左腿的旁边，然后人要沉下来。来，我们再来连一次啊，前面4拍，第3个8拍，7、8，大就启动，1、2沉下来，3挑，4落手。好，过来以后5的时候提，同时左手手腕拎起，掌心冲上，提起来，眼睛也随着手看出去。6的时候吐气沉，经过一个绕腕儿，好，然后屈膝沉。7的时候手变成剑指，然后往我们的2点给出去，然后往前推，往远给，然后旁提往上。首先我们这个梁祝啊，那祝英台她有这样子一个女扮男装的这样的一个人物形象，所以我们的这个动作出来都是散发着那种英气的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这里运用了一个剑指来突出这个人物的形象。剑指的时候注意啊，兰花的这个小拇指不要翘，然后把你的无名指和你的这个小拇指并在一起弯曲，然后左手的这个左大拇指封住你的这个无名指的指甲盖儿啊，然后把你的这个什么我们讲的手一定要夹紧，食指和你的中指靠拢夹紧，伸直伸长。好，经过绕腕剑指出去，然后不要做停留啊，指，然后往上，
啊，然后人随着你的呼吸提起来的时候，旁提，眼睛跟着手指尖看到远处，在这个位置。然后现在是呈踏步站直，旁提往斜上方的一个舞姿。然后后面4拍5、6、7、8都是1拍一个动作啊，5提6沉7指8旁提，给出去。来，第3个8拍，我们完全连贯在一起，做一次。7、8，转身，3、2、3、4，这连接是很快的啊。5提6沉7打8，给出去。OK， 来，我们紧接着看第4个8拍啊，倾倒你的旁提，倾倒你的重心，擦啊，往我们3点方向移动，1步并步，面冲3点。好，这时候看我的舞姿，手落下来，右手也是摇臂的连接，画一个立圆展背给胸腰，人是脚胯对着3点，身体做的元素是拧仰躺后背躺身，头顶尖儿对着1点方向，扇子走立圆，然后打开给胸腰啊，左手跟随，右手先行，然后180停住。好，加上移动重心的1步，5、6、7到中心，上步开，在这儿。好，第2个动作啊，腰的拧，手落下来，手落下来以后，腰摆回来。对，所以1的时候给个发力，2的时候要怎么样？顺着这个劲儿，柔美的回来。左手呢，直接收你的胳膊肘，啊，然后小臂就折回来了。在我们的肩前，身体吐气的时候往左边横拧，右手落下来贴着腿，摆到前面啊，然后眼睛也是慢慢的回到1点方向，左腿在这个过程当中微微的起半脚尖以做修饰。2、3的时候，右手掌心冲上，记我们的这个手的掌心啊，千万不要看扇子的正反。好，掌心冲上，做一个盘。这边右手是要伸直的啊，伸直了，在头顶上方做个盘，掌心冲上，然后上去，在头顶上方盘，记住啊，不是整个大臂啊，是手腕为圆心，手指尖画圆就可以啦。那你看我的掌心摊平了，我的扇子自然什么对着天花板也是平的。那回到前面一个动作结束的地方，往右边转，左脚带动转身，左手放下来。好，盘腕盘到1点方向，然后身体在拧的时候，我们这时候形成一个，看左手出留住旁腰的一个舞姿动作，然后右腿自然的点到我们的8点的方向，然后这个舞姿啊，它只是个经过，所以我不强求右腿要伸得笔直啊，它没有这个过程，它是碾过来看我的腿自然就什么，我们讲说交错在一起，绞在一起了。啊，然后我们左手的路径是什么呢？首先要先放下来，左手本来是在这儿，对不对？转的时候一个上一个下，看左手向下压，右手向上提。好，先把左手放下来，然后右手在上面转盘腕，然后当我转过来，左手跟着你的身体同时出的时候，你看左手经过胳膊肘、手腕、手指尖3点手，然后右边的旁腰去找我们的3点拉。后面一个动作很简单，双手都从我们的8点落下来，再往右边挪1步并步，看到没有啊？它这个上步还是重心走在步伐前，好，面冲3点，手是不是落下来了？把你的手摆到我们的5点正后方，然后注意看，左手握住你扇子的边沿，右手滑至扇子的边缘，所以通过这个落回来背对观众的时候，我的右手要完成换位置。好，来，刚刚以上的动作都是一个舒展的连贯的一个舞姿，所以从这里开始，你看，打开画圆，摆回自转，延伸舞姿，落扇，换手。
换手。OK， 来一拍一个位置，我们再来一次。这里是3、2、3、4的5、6、7、8，第4个8，4开，2回，3转，左手往下压啊。好，4的时候是留，5的时候是一步，6完成变手，一共6拍走完这个线路。来，咱们再来一次，再稍许连贯一点啊。第4个8拍，5、6、7走，4打，2打，3打，留打，5打，6变扇。好，来我们接着看啊。然后我们第4个8拍要注意一下，我们第4个8拍一共是10拍。所以说，我们还有4拍要学啊。现在是到了6，我们要马上学7、8、9、10。那7的时候，我们来先学单一的动作啊，双手握住扇子的边缘了，去你的头顶上方盘一圈，去你的腹部盘一圈，再去你的头顶上方，一共做1圈半，分为上、下、上。第一个上的时候要有身体的画圆，手呢不用高，它只要什么高于你的头顶心正上方就可以了。沉下来也要给旁腰，再上的时候不需要给旁腰了，直接给胸腰。然后这个动作双臂要伸直上下上，双臂伸直啊。然后要注意的是，我们的掌心冲上的时候，盘的时候一定要把手摊开，这样你的扇子就画的是一个平圆，看到没有？平圆。好，再看一次啊，呼吸，上下画圆，下，我的身体是跟随的，再上去走，放直放正，手夹耳朵然后手臂伸长，来连贯5、6、7走，1打2打3。好，来，清楚了我们的上半身动作，我们来先看我们脚底下啊，脚步是原地倒脚，分为左右右脚往前上。好，再来一次啊，左脚原地有一个小的跳跃，左右。好，同时我们去画我们刚刚这个动作，左右，看到没有？等于说我左脚的时候身体发力到左边给旁腰，右脚上步的时候就已经画完了。好，转身回来。转身回来的时候，就是我们的下盘在我的胃前，是不是？转到我们几点的方向？转到我们这个2点的方向就够了，在这个位置。好，还有半圈往上的同时我的脚往后退，退左，退右，然后变成踏步，形成一个5分，顶天立地，然后整个肩臂打开。好，再看一次，5、6、7走，左脚左右转身，重心往后退。退大挺胸腰，连贯5、6、7走，7打8打9，来7打8打9，都是一拍什么一个圆，7上圆，8下圆，9上去，均速连贯5、6、7走，7 8 9，一下往下。好，看10的动作啊。到了这里以后，留一点点的旁腰，继续画下弧线回来，然后右脚并步10。所以你看我的旁腰是留在2点10，用腰带回来，然后右脚并左脚回到我们的7点方向，然后现在是我们的右侧肩膀冲着1点方向好。9有一个亮相，然后是一个蔓延转，10的时候均速回来，10，然后扇子到这儿不需要强调下平原了扇子放这儿，直接放下来，直接放下来。好，后面后面还有一个抛扇动作。可能是老师，我4个8拍都学完了，怎么还不抛扇？那我前面教了半天，教抛扇在哪里？所以我是连着这一整段、一大段，然后连接的间奏的部分一起教给大家的。好，来，我们现在把这10拍先连贯一下。好，第4个8拍一共是10拍。我们现在从第3个8拍结束的地方连贯来一倍。7打8导重心，4打2打3打4打5打6，要换手7打8
8转过来，9打10盖回来，回到我们的横拧对5点的位置，但我的脚是对着7点的啊，然后扇子自然放下来，双手还是什么握住扇骨的边沿，来这么10拍，我们再来一次啊，来预备啊，5、6、7，导重心，4打2打3打4打5打变手7打转，往后退2步，左右9打10。好，来我们学最后一个间奏啊，扇子从背后先这么往前，由3点往我们的7点，从上面盖下来一个，用手背冲上带啊，在这儿，左手直接丢掉，放屁股后面，大。好，然后通过身体的横拧回到1点，然后画一圈，从右往左1圈就抛。它有一点区别的是什么？它没有从什么掌心去走啊，因为我们加了一个背面的1圈，然后正面只需要1圈就抛了，然后抛上去接。那这个动作在做的时候，心中给自己一个口令，给自己4拍，1、2、3、4，快数的，分为1、2背面啊，1、2，然后3的时候抛，3、4的时候就要抓住了。快数的4小拍，心中默念1、2，背后正面啊，这个圆记住一定不要大，大会影响你的速度啊，而且看起来不漂亮。好啊，1、2，好，3的时候抛，3、4的时候接，4接的同时人沉下来啊，如果有可能的话，希望3的时候抛的时候，所有人给到半脚尖，1、2，半脚尖，接的时候蹲啊。抛上去，半脚尖，接的时候蹲，来，我们再练一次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，立，落，好，落下来，沉下来，最后一个5字亮相，也是我们下一段的第一个动作，扔，一个大鹏展翅的非常飞扬上去的一个动作啊，原地把你的这个手没有扇子，经过胳膊肘、手腕、手指尖，撒往斜上方撒出去。手背冲上，手心冲下，手指尖冲3、7点，身体是对着我们的8点方向，眼睛看到右手手指尖，也就2点方向，然后同时小射焰半脚尖立一个亮相。我们这个5段就学到这里啊。抛扇是1、2、3、4，然后第一排噔，最后一段第一排。就是下一段的第一个动作下一段第一个动作。好，相信大家学到这里，肯定如果你是一口气听完，一口气学完，会觉得很晕了。因为其实我们从节拍上面来讲是4个8，但是首先这个舞蹈就是将近4颗星、5颗星的难度，所以它是非常有难度的。同时又拿了这样一个道具，以及像这样子的一个动作，在每个8拍，可能它的动作量虽然是4个8拍。但是可能是相当于有一些舞蹈动作的8个8拍，所以它动作是很多的。那我们尽管是4个8拍，我也讲了很长的时间，所以大家记住，它肯定不可能说靠短短的几遍就能学会啊。那希望大家可以把它切分成2个8、2个8，然后反复去训练。关于有一些扇子的技巧，一定是单拎出来，重复练习，反复练习，练到肌肉记忆，练到自己不会再失误了。不会再失误了，然后你再放到整个表达当中把这个5段当做一个小的挑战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现在从第1个8拍到第4个8拍，一直到抛扇、接扇、ending pose， 然后给大家数节奏，连贯做一次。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
7、8、9、10，1、2、3、4，1、